现在是下午的5点半，我已经下班了。今天挑战从5点半到晚上兼职跑顺风车，能跑到多少钱的流水？今天的第一个订单80，是帮一个老客户带货。现在出发去取件，10公里29分钟。我的工作在广州，居住在清远，每天往返120公里上班，平时会利用上下班时间兼职跑顺风车。今天多少件？10件。这是一个长期固定的客户，从去年的时候就开始帮他带货了，平均每周带1次。如果清远那边店铺生意好的话，一周的话可能要带1到2次。取完件，现在去接2个订单的乘客，那2个订单的起点都是在同一个地方，2个订单都在广州火车站接人。第一个订单2个人74，终点就在我家附近。第二个订单1个人61，这个订单需要提前在10岭下高速。因为今天后备箱东西比较多，所以我提前问他们有没有行李，还好他们每人只有1个包。现在出发去接乘客，导航显示8公里半个小时，这个时间点的内环路都会很堵。我预留了将近1个小时的时间，因为我对金沙洲内环路那边的路况太熟悉了，就算不要1个小时，至少也要40分钟。这就是我们广州下班高峰期拥堵的现场。旁边打着双闪，你看一下灰色的车。还有个警车在那里啊。警车，对对对，我就在这个地方。你穿什么颜色的衣服？往里面坐一点。我穿黑色夹克，然后。哎，你坐前面吧。将近7点钟接到乘客，比我预计的要顺利。我以为接人会浪费时间，没想到他们等车的地点都在同一个地方。8点钟送完第一个乘客，从火车站到上高速的地方真的太堵了，走了整整半个小时。送完第一个乘客，然后一直走低速，现在送完第2个乘客8点46，现在离送货点还有5.7公里，12分钟。可能是坐车的时间有点长，小朋友一路上有点闹，我就放动画片给他看，马上就很安静了。还是你呀？是不是要往后倒一点呢？明天放假呀？我经常送货过来，都是他拉的货，他正好明天放假，我们2个还在互相调侃，冥冥之中我们好像有缘分。本来这个货应该是明天去取的，但是今天接的订单在同一条路线上，所以我就提前1天去取了，不然他明天也放假。跑顺风车好像对我来说并没有那么辛苦，经常都会有固定的客户，一路上我们都会聊天，时间过得很快。现在送完所有的订单，离家还有10分钟，到家9点14。最后总结一下今天晚上的流水，3个订单3个多小时，流水215，高速费乘客那边平摊，没有任何的支出，所以你们对这个流水还满意吗？